Energy 的团长都蹲了，对不对？还是你们团长？这里也有一个团长，团长不能输啊！团长，怪兽，哇，拿着吉他，现在是星期哎，真的是意思一下，意思一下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听你的借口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当什么精神上的解脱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我不再是你的玩偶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从今以后不再让你欺负我。都跟你说了放手。Hello， 所有现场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Energy。有没有谁来做一下16吨的正确姿势？哦，来，我们这个我来年纪最长、膝盖最好的牛奶。哦哎哦哎哦6、7、8。哦哎哦哎哦，团长两下就好。Energy 的团长都蹲了，对不对？还是你们团长？这里也有一个团长，团长不能输啊！团长，怪兽，哇，拿着吉他，现在是星期哎，真的是意思一下，意思一下。还有，现在是星期五。哇塞，哎，吉他英雄蹲不容易耶，太难了。负重哎，这是负重，你知道吗？是吧？是负重啊，好。在这边还是要谢谢五月天，对，因为就是去年的一个暖心的举动、暖心的邀约，然后在演唱会上邀请我们当一个嘉宾，是，然后让我们原本以为是人生最后一次，大家我们5个人还可以聚合在一起，结果没想到演完之后，我们跟着五月天的时光机，变成了再就业男团。就是能够再次回到舞台上为大家表演，想要像我们的团名一样，能够把 energy 满满的正能量能够带给大家。Energy 五月天，现在是星期五晚上。现在是星期五晚上。非常感谢五月天，谢谢 Energy。哎，我们是不是留下一张珍贵的合影？好，好吧。五月天乘以 Energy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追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追。其实五月天如果没有在1997年决定成团，在1998年冠佑加入，在1999年发行第一张专辑的话，那五月天现在怎么会站在这边看到你们呢？也许我就是以 Energy 的身份在这边看到你们的，那不是更爽吗？等一下，你收了吗？你收了，快点，我们现在看，那个音乐放一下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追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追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追。好了，开玩笑。发现了我，也别向我挽回。你会不会紧张？紧张点头，不紧张摇头。紧张吗？你知道吗？25年前，1997年3月29号，那是我第一次上台，就跟今天的你一样，我比你还紧张，你知道吗？今天也是你第一次上台，对吗？如果以后还有机会的话，你会慢慢习惯这种感觉。
说不定你还会上瘾。喜欢音乐的这种瘾是没有关系的，因为有一句俗话说：“姜是老的辣。”啊，不对，讲错。因为有一句俗话说：“学音乐的孩子不会怎么样。”学音乐的孩子怎么样？会变坏。他讲的是会变坏。第一次上台的时候，就跟现在的你一样紧张，可是一次一次的，你看到越来越多人，他们都为你拍手，为你鼓励，就像今天一样，慢慢的。你就不紧张了。你听到大家帮你拍手了吗？你开心吗？开心的话点头，啊，不开心的话也点头。你开心吗？开心。希望你这一辈子，也许你不会像五月天一样误入歧途，跑去学音乐。我跟你讲，我希望你的这一生，就像吃了无敌星星一样，经过了这个晚上之后，你会变得什么都不怕。遇到困难，遇到小乌龟，遇到炮弹，遇到库巴大魔王，你这个小小的超级玛丽，就把他们一把撞开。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把这首歌唱完好吗？我和你都约好了，要在长街上相望的。这一生只愿只要平安快乐，谁说这样？